刚刚一身擦了海马，有到60岁就长白发了。今天我给他染发。宝宝，你当爸爸上夜班太熬夜了，太烦恼了不呀？是呢，睡眠不够吗？嗯 ，Thank you 啦。小嘴巴，一生把爱交给他，只为那一声爸妈。宝宝不太放下面到底，我好好拿你染染下面。柯晨，你看你妈妈多孝顺，给爷爷染头发。等爸爸老了，长白发了，你也给爸爸染发，好不好？我一个人染两回呢，哪个染了小牙刷，一点点的。当然没掐不进下面。嗯，没拿针子呢。我喊你染，你回来嘛，你染。宝宝太饱人然后人家捏成的。宝宝这些玻璃刀片。那么样的是吗？那么薄的。是吗？宝宝你那太饱啥不反然饱吃。我们买好了没给用你。哈哈。是呢，现在在叫让我三千。时间都去哪儿了，还没好好感受年轻就老了。那个染毛是拿一只猴娃子套到耳朵上面。沾不着额头，我真是傻。你也草莓的嘛，先吃过这个办法了，这那么不会沾额头。宝宝染好了，给我10分钟的时间就行了，我给中把热水给你洗台。宝宝啊，你洗台。我自己推开过门，我的爱人。我等你回来。嗯。谁能推？宝宝洗好了，就让你看一下。嗯。你看世间朗朗有光照，留了树荫送我乘凉。你看你拉住我的模样，你别慌张，你如此慌张。你看十里繁华长街长，看满荒唐写纸上。
宝宝，你才十岁，可等着你们猴哥。真的。